看鱼儿的跟前来了。那我们在海底下强力开机，努力开机。大家好，这就是今天梦姐带我们来粉铁走到湾了，走吧，现在上船上到了，快点上。小伙儿，你看鱼去了。11吧。你们跑过来看海来了。到样表了，我去做了一个潜艇，你去深潜。潜艇。那我潜水艇。我跟小11耍。买一个飞饼，这么一个飞饼要45块钱，牛肉的哦。没有吃过这个牛肉飞饼，也不晓得其他地方卖什么价格。有点小金。看一下你的翘臀，你好像那个姐妹娃。哇哟！走了，拜拜，我要开始去学习了。你又学习？给他们4个人上一课。走了，小哭包。我们要出发去深潜了，潜到海底里去看鱼。出发了。都回来了，我们才出发呢。在那边等了大概有半个多小时，小西蹬水车了，赶不得了，发，再往下沉了，在走了，11岁的吐泡泡了。上面波光粼粼的就是水面，哇！新开机，哇！哇塞！眼睛的鱼看怎么样？糟了，好遗憾了，小11呀！看鱼儿的跟着来了，看鱼儿的跟前来了。那我们在海底下强力开机，努力开机。困得不行了，困得不行了。海带心，看到那个哇，这一圈都是海胆，海带水饺。啊！你看这是11，刚好走耶，流行啊！哎呀，错过了，我们回去了。